新人百个，公鸡小可爱，公鸡你快快骑上我脑袋。公鸡乖乖，公鸡多发呆。公鸡乖乖，小跑的快，公鸡的乖乖，小鸟都乖乖。花儿呀，乖乖，夏日里盛 这是一款充满创造力和想象力的磁力拼图，一起和宝宝开动脑筋，增强动手能力，来丰富这场活动吧。乔治住哪呢？乔治里玩他的恐龙、小鸭子、小花在一起吧。小乌鸦吃苹果，小鸟在天上飞。 是磁力的，收纳也非常的方便。哇，这款就更加丰富，更加创意无限了哦，玩法超多。小男孩下楼吃饼干，饼干因为口渴呢，喝果汁吧、啊。这里还养一只小仓鼠，诶，超可爱，超精致。爸爸在干嘛呢？在哄宝宝睡觉，宝宝睡着啦。爸爸再休闲一会，弹下吉他吧。这里还有一只小猫咪，哎，哦，给它安一个窝就更加舒适了。 这边有宝宝的作业画画的地方，宝宝的床，还有妈妈、姐姐，还有小宝宝在洗澡，还有只这么可爱的小鸭子，超 nice。